当地时间16号下午，国务院总理李强在达沃斯会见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。李强表示，中欧关系在主要大国关系中保持稳定，这是双方共同努力的结果。习近平主席指出，中欧关系具有战略意义和世界影响，中方愿同欧方一道，落实中欧领导人会晤共识，坚持伙伴定位，坚持对话合作，坚持互利共赢，坚持妥处分歧，进一步提升中欧关系的稳定性、建设性、互惠性、全球性。希望欧盟公平对待中国企业，审慎出台限制性经贸政策和使用贸易救济措施。冯德莱恩表示，欧方愿同中方加强沟通，深化合作，增进人文交流，推动欧中关系进一步发展。